现在时间是12:34，人真的很多。然后张国伟在这边，我刚刚看到兰诺很辛苦，就是还在记录，非常非常辛苦。然后这班是 K 筒搭的，可是我觉得更有趣的是空姐啦，其实他们非常辛苦，非常辛苦。可是我觉得整个大家可以看一下后面。嗨，人真的很多，你看后面都是人，好多人。哦，然后可以看到，其实，星宇是用复兴空厨的，虽然复兴已经不在了，可是空厨还在。然后应该差不多要登机了啦，就是好像表定是在，表定应该55，好像快登机了。我旁边是一个比我真的，这个是真的航空迷，像我是爱拍啦，就不是真的55分登机，对不对？45，应该会晚一点点。如果看这个状态，会45分。对，因为你机长上飞机通常可能还要个10来分，对。然后今天人好多，非常多，很多客满，非常多人。然后我今天有一个感觉啦，其实星宇的客服啊，或者是一些地勤，其实都很年轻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这是一件好事情嘛，就是让比较更年轻的人，然后能够为这个公司效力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。可是很酷的是，虽然我今天后来改在 A1 登机口。然后 A1 登机口，我的这个是华航的，这个也是华航，还好不是长龙。然后其实他们非常的忙，很忙。然后大家现在疯狂的在照相。对。新航，后面是新航。新航应该是7870，如果没有意外的话。我问一下我旁边的航空迷，你有没有觉得星宇的涂装跟新航有点像？对啊，中东风。对，有一种那种东南亚系的。对，很有。其实这种涂装，就是一开始看不会觉得很抢眼，可是它很耐看。就是你看久了会觉得高贵的一种感觉。对，就跟新航真的那个味道很像，非常像。有点低调，然后但是又很对，就是你一开始看你会觉得就这样子而已，可是你看了1年2年，它永远就是很沉着的。对，没错。兰诺在那边，那个也是好朋友。大家都在做记录，这是有趣的。这样我看起来空服有1、2、3、4、5、6位空服员，对，2、4、6，他有派比较多啦，对。好，那我们就等登机。现在37分，应该不会照表。虽然这班不是首航，可是感觉因为是张国伟飞的，好像人比较多。张国伟上去了齁，感觉好像上去了。然后兰洛在那边。
兰诺本人比我想的稍微小一点，非常 nice。没有上飞机，他跟下来的客人在 say 好。哦，所以啊，这班可能是澳门回来的，就是去又回来，然后又再去又再回来。所以他现在3台飞机可能就1台澳门，一台岘港，然后槟城。哦。都在跟董事长啊，现在是下来的人在跟 K 董照相，对不对？啊，我应该也搞不好就早上去，马上回来的，对，大家都在跟 K 董照相。这样看起来应该一定 delay 的，应该他们1点登机就要偷笑，对，应该是会严重 delay， 因为每个人都堵在。对，下飞机的人一直在跟 K 董照，然后所以需要点时间。然后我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看星宇的制服，它的背面其实蛮特别，是蜂巢，然后有透气的，真的这个制服算非常有质感。然后这个是空姐的制服，跟地勤的颜色是有点不一样。地勤的制服啊是带有一点点金色的，那感觉是他们是比较偏银色系的。对，可能真的要等一下下因为 K 董很忙 ，K 董在那边，哦，然后好多人可能找他签名啊，找他照相啊之类的。对，可能要一下下，所以我可能应该没办法那么快登机啊。原本想说这一个就顺便拍登机的给大家看，然后真的好多人哦，后面都是人，非常多人。现在时间是12点42，我抓如果能够1点登机就要偷笑。我第一次这么近看空服在做什么，感觉他们手上是那种座位表啊，然后再确认今天的人数什么的，感觉在开一个小会。第一次那么近，我做一点 B-roll 啦，啊，希望可以把这个画面质感放在主频道。然后 K 董还在这边，哦，非常的忙。早上我有看到布莱恩有跟他合照。好了，那接着我就等登机，那我走过去。谢谢你哦，先过去哦，拜拜。好，给各位看一下人，真的很多，非常多，很多，然后大家都希望赶快登机，然后不知道 K 董等下会不会在，就是如果能够1点登机就要偷笑了，人真的很多。然后星宇的制服比我想象中的有质感，因为
我没有这么近距，就是这么近的距离啊，看过一家航空公司的制服啊。即使是我早上在夸奖中华航空，可是星宇啊，你站很近啊，你会觉得它的制服就是因为它背面是那种蜂巢的感觉，你就觉得它蛮贴心的啊，因为它那蜂巢的地方感觉比较薄，那所以感觉上就是很透气。那不管是地勤还有那个空服人员，他们制服我感觉就是质感都是非常高，然后再来就是他们颜色有稍微区分一下啦。然后现在人真的好多哦，我就等真的登机的时候再跟各位分享，希望1点能登机，各位拜拜。